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我在生活。冰箱是家家户户必备的一种电器，平时都会用它来储藏各种食物。但是将钱放进冰箱里动一动，会出现什么样的神奇效果呢？一起来看看吧。平时我们在清洗衣服的时候，经常会遇见这样一个问题，就是口袋里面的钱忘记拿出来了。经过清洗之后，钱就会被打湿，而且有褶皱。其实解决的方法也是非常简单的，我们需要将纸币平铺在桌面上，然后用纸巾或者是干燥的毛巾擦拭掉上面的水分。记住，动作一定要轻，不然将纸币损坏了就得不偿失了。为了效果更好一些，我们可以拿出吹风机，把它给吹拭一下。吹拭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再拿出一本厚一点的书，然后将钱夹进里面。接下来我们只需要将书放在冰箱的冷冻室里，我们将书本放进去，然后静静的等待2个小时。现在时间到了，我们将它拿出来看一下效果。大家看一下，钱已经变得非常的工整，而且没有任何的褶皱，就会像新的一样。是不是非常神奇呢？没有想到把钱放进冰箱里动一动，还有这样的用途，大家不妨也来试试看吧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视频，一定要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